凤凰气象站与全球华人共冷暖。各位午安，我是杨杰。没有哪一个4月天能够像今年这样，它的雨水雪花的出现让我们如此的揪心或者闹心的。那说到揪心呢，玉树镇区的天气变化是最让人放心不下的。每天打开电视、电脑或者是报纸，人们最先搜索的就是玉树的消息了。这个距离香港有2064公里的地方，它每一次下雪，每一次降温，牵动的都是全球华人的心。根据预报显示呢，今天玉树还将再次的迎来降雪。虽然只是雨夹雪或者是阵雪的天气，但是低到零下的最低气温，还有5到6级的风，依然是让人感觉冰冰凉的。我们多希望雨雪能来得少一些，再少一些，让这里只能合衣睡在路边的同胞少受一些风雪的侵袭。那除了玉树呢，让人揪心的雨雪，今天出现在我们身边的降雨，也有不少朋友感觉是非常的闹心的。有人说最近会出现750年一次的酸雨，真的是这样吗？各大城市之后，我们来详细了解。'Cause I have been told that salvation lets their wings unfold. So when I'm lying in my bed, thoughts running through my head, and I feel that love is dead, I'm loving angels instead, and through it欢迎回来。这2天一条消息呢，在网络以及手机短信上疯狂的流传，题目是750年一次的酸雨被淋到后患癌几率很高。很多人在打开自己的 MSN 微博之后都看到了这样一条消息，他说呢，从今天到28号请大家不要淋到雨啊，因为欧洲的火山大爆发向高空喷发了大量的硫化物，在大气层7000到10000米的高空形成了浓厚的火山灰层，强酸性。看到这样的消息，让不少淋了雨的朋友都是忧心忡忡的。真的是这样吗？那身边朋友让我来问问我们的气象专家。专家说呢，人类对天气系统详细的观察已经是全球开展比较早的科学活动，也没有达到750年的历史。而这条消息竟然用750年一遇的酸雨，显然是哗众取宠吗？那火山的爆发呢，释放出来的像二氧化硫啊、氮的氧化物等，的确可以使周边地区形成酸雨。但是远在北大西洋的冰岛火山灰要传播到中国呢，几乎是天方夜谭呢。因为火山灰的扩散除了跟喷发的力度有关之外呢，还跟高空大气环流形势有着密切关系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5500米的高空的大气环流示意图。虽然呢会有少量的火山灰顺着西南风逐渐的从欧洲来到亚洲，但是呢，这里高高耸起的高压气团呢，就像一堵墙一样截断了火山灰向中国前进的道路。那烟尘顺着西南风呢，可能会向北极行进。另外，就算有火山灰飘过来，那也是微乎其微的。大气本身具有扩散净化能力的。那冰岛火山爆发的污染物对于大气来说，比大海中的一艘油轮漏油的污染要小得多得多呢。好了，我们来看未来3天城市预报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